水饺，青红椒，芹菜蒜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吃不胖的张小补啊。关于这个名字呢，先用着先，可能用着用着就会慢慢的习惯了。这两天去了那个河池环江县进那边的牛肉，特别的有特色，都是带皮的，然后150多买了差不多4斤。今天先拿3斤来开刀，先好好的补一补。好，咱们就开始吧。哇，这牛都是没有去皮的。牛筋，这3斤几两啊？你给你这个，是不是？有香猪必有香牛啊！这是河池环江那边的带皮香牛，等下一部分拿来清水煮，一部分拿来干锅。这里有1400克，差不多3斤啊，已经清洗干净了，现在把它切好。啊，带皮的，放到砂锅里，就给黄姜片可以了。冷水下锅煮30分钟，把皮煮软再干锅。这点纯瘦肉切片，给黄姜丝、葱白段，少来点盐，简单腌制一下就可以了。主要是去腥，然后给一点底味。抓好以后，给适量的花生油，增加一下香味。这边水开，打下浮沫，把它翻过来煮一下。下面来准备一下配料：青红椒、葱、姜、蒜、土钱，全部切成小段段、小条条或者小片片，切片。切条，切断，切片。这个牛肉煮的时间已经到了，我们来看一下好了没有？哇，特别香浓啊！来试一下这个皮，看一下啊，可以了。哇，这声音好美妙啊！这样子白切牛肉就做好了。锅液下油，用油滑下锅，滑个10几秒。锅留底油，先下牛肉煸炒出香味，适量盐增加底味。炒香先倒出，锅留底油，葱姜蒜爆香，下牛肉，适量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。给米酒，下青红椒、芹菜蒜，炒香，炒香给孜然粉，放这个很香啊，翻炒均匀，翻炒断生出锅。我喜欢你。干锅牛仔肉终于做好了，下面简单的尝试一下吧。给你们整块带皮带肉的，这个皮真的特别 Q 弹，这个牛皮的软硬度刚刚好，是我喜欢的口感。你不信我轻轻咬一下，你们看，又弹又脆。舒服。大家在做的时候一定要放点孜然粉下去，真的是特别的香。我比较喜欢大口吃肉啊，那样才感觉口腔里面有存在感。湿粉一点的话就切薄一点，切小片一点啊。哇，太棒了！下腌好的牛肉，给盐、胡椒粉，小葱、香菜。这汤非常的鲜甜又香，非常浓郁。这肉煮的有一点点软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吃牛仔肉的话，不妨试试这种做法，真的是非常的香，非常的滋补。中意我同埋關注我啦，拜拜！祝他們開好運啦！